师傅在进料。芯板啊、气栓盖板这些材质要怎么看？好，要怎么看我们是用什么等级 ？OK， 那我们刚好就是木工今天就是第一天进料，我们现在进了第一批的气栓盖板跟脚材进来了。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我们使用的是集成的脚材，集成的脚材它的使用是比较符合现在的装潢需求的，因为它的结构会比较直，那比较稳定度比较高。对，那我们也是要选定比较好的一些厂家，对，比较不会有它的胶水粘合的不牢固啊，它会有一些开花的问题。我们现在可以看到它集成脚材是一片一片的板材去压制而成的，所以说如果它的商家在加工的时候它没有处理好的话，很有可能它的胶合是粘着的不良的。那这样的话就会有可能我们钉枪一钉下去，很容易会有开花的问题，那造成结构上面的不安全。顺便跟大家讲一下，我们的脚材呢都会是符合中华民国的检测标准，它的甲醛释出量是 F3 的标准，甲醛量含量更好的话，那我们会选择到 F1 的等级这样子，那就是看每个我们使用的案厂还有他们的需求度而定，我们会去选择我们需要使用的材料。所以数值越小，代表甲醛量越低。以中华民国标准的话是 F3，然后再来是 F2，再来是 F1。那气栓盖板呢？气栓盖板的话，也是看说我们客人会比较希望是使用到什么样的程度的气栓盖板，例如说是国产的台湾力士、南亚。对，那如果是进口的话，日本力士啊，还是前野，也是看客人的需求而定。其实，在台湾的气栓盖板，他们的制作品质其实就还蛮优良的。对，所以我们这一场它使用的气栓盖板是使用台湾的，还稳定度蛮好的一家厂家。对，我们的材质都会符合国家的使用标准，它的耐燃等级等等的。我们会尽量以站在客人的立场去严格把关我们使用的品质，让客人可以在住的时候呢，可以非常的安全，也可以用得非常开心。那要怎么看？你可以看到气栓盖板它的背面都会印这些表印，那它会有写绿建材，然后会显示多少的密度的，还有耐燃一级的气栓盖板，那它一定也会写到不含石棉，因为石棉对人是有害的。所以这4个字很重要。对，好，那我们也来看一下我们的脚材。脚材的部分，我们可能就要看在角落的地方，它会有一个小的一个黑色压印，这个可能要仔细去看一下，它也会去写到说它的甲醛的释出含量是多少，然后它的产地是哪边。所以如果是业主他们自己来的话，就可以这样子看。对，如果说你们在精工上面，可能客人有时候会想要过来工地这边看，那你们就可以从这边去了解说我们使用的东西是什么，是不是有符合我们在报价单跟你们谈的东西，还有我们是不是符合正常的施工的标准去挑选的材质，这样子你们就可以从这几个地方去做了解。